中意特大透明側窗嘅玩家，不妨考慮下 Sharkoon 全新嘅 M25W ATX 機箱，以簡約時尚風格配上巨型嘅透明側窗，仲係全球首款內建7.1 Surround USB 音效模組嘅機箱。只需要利用一般嘅 Stereo 耳機或者喇叭，就可以享受7.1聲道效果。Sharkoon 全新 M25W ATX 機箱，以簡約時尚嘅線條設計，原材料用嘅鋼板配合塑料網圈，尺寸為45x21x46.5cm， 備有白色同埋黑色兩種唔同嘅版本。M25W 支援 Mini ITX、Micro ATX 同埋 ATX Form Factor 嘅主機板。內部用嘅 chamber 隔離罩設計，將機箱分為上下兩層。電源供應器分隔放置喺下層，可以減低機箱出現嘅空氣亂流，降低氣流對散熱所造成嘅影響，同時有助電源線隱藏得更加徹底。前置面板設有開關按鈕，兩個 USB 3.0 接口，耳機同埋麥克風連接埠，提供兩個5.25寸裝置嘅安裝空間。兩邊設有充網孔嘅設計，用無線方式嘅快拆面板。面板同前端風扇之間設有隔塵網，頂端設有磁吸式防塵濾網，方便用家進行清洗。機箱嘅尺寸雖小，但係空間設計就非常理想。CPU 位置最高可以支援達到 16.7cm 高度嘅散熱器，同時支援最長達到 40cm 嘅繪圖卡，可以完全滿足高階玩家對散熱器同埋繪圖卡嘅安裝需求。機箱具備 Cable Management 嘅走線孔，喺底板後面設有充裕嘅空間藏線。左邊設有兩組2.5寸裝置掛托盤，用嚟安裝 SSD 同埋 Hard Disk。下面安裝電源器嘅位置，最長就可以支援 23cm 長度嘅電源供應器，同時設有兩組2.5寸或者三組3.5寸儲存裝置嘅空間。散熱方面，Sharkoon M25W 前端附連兩組 12cm 靜音風扇，後面就附連咗一組 12cm 藍色嘅 LED 風扇。頂端位置最高可以安裝三組 12cm 或者兩組 14cm 嘅細風扇。水冷安裝方面，前置可以安裝120、240或者280嘅水冷排，後面亦都可以安裝120嘅冷排。頂端就有厚度嘅限制，用家如果需要安裝水冷排，就需要將風扇安裝喺機箱頂端嘅外部。M25W 另一個特別之處就係內建咗7.1聲道 Surround 音效模組，只需要將音效模組嘅 USB 架面連接主機板，再喺 Windows 安裝音效驅動程式，只需要利用一般嘅 Stereo 耳機或者喇叭，亦都可以享受到模擬7.1聲道嘅音效。官方提供嘅音效控制台軟件可以自定等化器、虛擬7.1喇叭嘅位置同埋音場設定。虛擬7.1喇叭提供8個可調整嘅位置，加上可以為前置嘅咪界面作出增益。所有嘅設定亦都可以分別儲存做4個設定檔。M25W 係市場上面少有內建7.1聲道 Surround 音效嘅機箱，經常使用耳機嘅玩家可以考慮一下。